其实说起来挺傻的，就是说中国电影史上留个名字嘛。啊。现在对于我来说是出作品的时候。也还挺舍不得大家的。我从来不说话，因为我害怕没有人。没有谁会是一直是处在一个就是很热烈的喜欢你的这样一个状态，对不对？你喜欢小笼包他们这么疯狂的表白吗？喜欢。就看见大家很喜欢我的话，我会很感动，我会觉得哇大家喜欢，但我就想那可能这辈子有这么一次就可以了。唯有守的本色才能守得住品质，唯有守得住初心才能日益精进，唯有守得住梦想方能修成正果。这里的黄昏不会成为黑夜，朱一龙，朱一龙，飘落北京海面，贺一龙，我相信平行宇宙里我们仍旧以某一种形式在共鸣。在有情无之言还是走过，在越过山巅哦，今年是我从电影学院毕业的第十二年，在这十二年里面，只要有机会，我就会去尝试去拍电影，不为别的，就是热爱，真的热爱电影。大家晚上好，我是演员朱一龙。烛光点亮旷野。有的朋友说朱一龙你用得着那么累吗？一直拍每天拍那么多戏烦不烦？我不烦，消防了季节，心房不再凛冽，我累死了都不原本住在北极的人选择了冒险，决定出发的会相见。在一寂寞之远，再过个垭口，再越过山巅，牵连绵的线，再经过蜿蜒，抵达你眉间。愿飞鸟缠绵，在颠倒离别，出口已浮现。脸几经争辩，在弥补思念，转眼你可能不适合做演员。大家好，我是朱一龙。大家好，我是朱一龙。大家好，我是朱一龙。我是朱一龙。大家好，我是朱一龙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朱一龙。晚上好，我是演员朱一龙。我心里冷笑了一声，说我可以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朱一龙。